大家好，褐望兰又叫做天堂鸟，虽然受欢迎，却还是有很多花友养不好。而造成养不好褐望兰，主要是3个难点造成的。首先，第一个难点呢，就是不懂配土。我们只有配好土，褐望兰在土壤适宜它生长的情况下，才能够长得旺。那么褐望兰怎么配土呢？我之前跟大家分享过它的配土方法，我主要用的是泥炭、河沙加上这个松树皮，因为它是喜欢疏松透气、有机质丰富的这个土壤的。那么像这个植料配置呢，就非常适合它的生长。平时呢，可以给它经常在盆土里面追施一点这个微生物菌剂。它含有非常丰富的有机质，可以为盆土补充有机质，来促进这个褐望兰的生长。可以拿来作为底肥，或者是在盆土周围埋一点就可以了。第2个难点就是不懂浇水。我们要知道，褐望兰它的根是肉质根，是非常粗壮的肉质根，它的根长得好，比兰花和君子兰的根还要粗，所以呢，它的储水量是非常高的。如果我们平时过多浇水，很容易积水烂根。褐望兰我们浇水呢，直接干透浇透就可以了。第3个难点就是湿度问题。褐望兰它是一个喜欢高湿的养护环境，而有些花友家庭养褐望兰呢，因为楼层比较高，或加上呢阳台湿度非常的低，那么在湿度低的情况下，褐望兰呢也是养不好的。所以我们这种情况呢，就一定要给它调整养护环境的湿度，或者是呢经常给它喷水雾来增加湿度。把这3个难点给攻克了，那么你的褐望兰养护就轻松了。保证好养护环境通风透气，然后呢平时做好水肥管理，褐望兰自然长得旺。好了，本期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